台湾是中国啊神圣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解放军的有关战训活动是针对当前台海安全形势和维护国家主权需要采取的必要性。我们愿意以最大诚意尽最大努力争取和平统一的前景。解放军的行动是针对外部势力干涉和台独分裂活动，不是针对广大台湾同胞的。有人感受到威胁，只能说明他们企图勾连外部势力搞分裂。台独是绝路，台独分子损害两岸同胞和中华民族的根本利益，是两岸同胞共同的敌人，只会给2300万台湾民众带来深重的灾难。